今天搞回来一箱这个逻辑板，说可以提炼出黄金，你们说是真的吗？来研究研究，我先来学习一下。都说电脑芯片里有黄金，这种高科技配件中经常用到金丝作为导线啊，所以说这就是提纯黄金的原理。现在把这个金丝全部给它铺了下来。不行，这个跟我专业不对口，我搞不来。我还是来分享一下，在没有电脑、没有编程器的情况下，怎样在原版上来技改这个逻辑板。这一箱逻辑板啊，涵盖了市面上大部分的逻辑板型号。我只要用这一个小工具，基本上都可以搞定它们。来，我来演示一下。这是以前我们的老款工装，兼容的型号它比较少，而且写这种2G 的呢，它还需要电脑跟编程器。这个是我们的新款工装啊，我们直接插上来就可以写了，不需要电脑，也不需要编程器。我们看这个 DC 芯片是6937，我们翻过来看6937这个型号是在第4位，那我们再翻过来 ，IC 选择按加，给它加到4，6937啊，我们读取。它的原始电压就出来了。比如我们要调这个 VGH 电压啊，这个是加，这个是减。现在是27.5，我们看这个电压，我们给它调小一点啊。现在已经在减的这个电压，调到23伏了，反正调到一个合适的电压就行了。我们再看这个 VGL2，这个是加，这个是减。好，我们看这个表啊，我们给它加高一点。好，差不多了，就按保存，是不是非常的方便？我们就算是没有电脑、没有编程器的师傅呢，也可以去改我们的逻辑板电压。那比如我们这种 AU 的呀、熊猫的呀、华星光电的、京东方的、彩虹屏，我们都可以直接写。像有些个别的，它的数据读取不出来，比如我们汇科的，还有这种熊猫的，那我们就另外接这个数据线。哎，我再来展示一下。这个是熊猫的 PU1 的逻辑板，这个断了 Y 之后它会有横纹，我们需要降低它的 VGH 电压。我们这个频线它是读不出它的数据，所以我们要另外接这个数据线。这个 DC 芯片是8110，它是在第3位，所以我们按这个 IC 选择选到3，那它是跟这个5177它是共用的，我们按读取，那它的原始电压出来了，它这个横纹它是降低它的 VGH 电压，那我们按减，那它的电压在动，我们减到20伏就可以了，按保存。如果数据线不会接的师傅呢，收到货之后可以来问我，我再来展示一个这个汇科的，这个也是频线插不上去的，接口不行。这个是 PT 汇科的逻辑板，它的频线接口不一样，所以我们也要非线读取。这个逻辑板的 DC 芯片是6943，它就是在第1位。那我们直接按这个读取，那它的电压原始电压出来了，我们随便调节这个电压啊，随便记得按保存。有需要我们这个新款工装的维修师傅呢，可以点击我的视频左下角小黄车进行购买，我们会教使用方法。为了感谢粉丝们的长期支持啊，以前买过这款老款的工装，可以来找我以旧换新，价格有惊喜哦。